如果有什么问题，请提问吧。总统先生，您今天早上发了一条关于伊朗的帖子，您说他们花太长时间才达成协议。我想确认一下，您说现在他们将不得不付出代价。是的，我们会攻击他们，会非常猛烈的攻击。要恢复轰炸吗？是的，我们会的。基于直升机事件，我想我们有权这样做。你们知道，他们击落了一架非常非常了不起的，实际上是一架令人难以置信的机器，而且他们一开始说不是他们干的，后来又承认了。这有点容易，因为我们有那枚炸弹，我们确实有那枚炸弹。他们非常幸运，因为那枚炸弹没有爆炸，那枚炸弹卡在直升机里，它没有爆炸，它着火了，但没有爆炸。只是那2个人，他们知道怎么飞，他们非常幸运。而且我们还有一艘无人船，速度非常非常快，快到你根本不想上去。我想这就是为什么它是无人驾驶的，因为没人能进去，但是他们进行了救援，所以2位飞行员都很幸运，他们没事。现在你们看，我已经和伊朗合作了几个月了，他们应该签署他们的协议，这是一个好协议。他没有赋予他们拥有核武器的权利，事实上他完全禁止他们拥有核武器，而且他们一直在拖延，我不知道他们在做什么，所以他们后来又向我们的直升机开火了。顺便说一句，那是一架非常昂贵的直升机，但更重要的是，那2个人幸运的是他们没事儿，但是这是一次惊人的救援。如果你能看到视频片段，你不会相信那次救援有多酷。我们拥有的设备，你们看，我们拥有世界上最强大的军队，而且我应巴基斯坦的请求，给了他们一个机会。巴基斯坦的陆军元帅和总理都很棒，我们阻止了他们与印度开战。如果不是我，你们就会有一场核战争。但他们对我变得很友好，非常友好，而且他们和伊朗关系密切，他们正在努力，而且他们仍在努力让他们做正确的事情。但我们想要一个有意义的协议，我们想要一个有效的协议。我们不想要一个巴拉克·侯赛因·奥巴马的伊朗核协议，那是最糟糕的协议，那是通向核武器的道路。而现在恰恰相反，你们知道，我喜欢看电视上他们说，他们本应该保留那个协议的。首先，那个协议已经结束了，那是一个短期协议，但那个协议是通向核武器的道路，而现在是一条反对核武器的道路。你们不能拥有核武器。奥巴马的协议是通向核武器的道路，在他的政府执政期间，他们正在发展核武器。如果他们拥有核武器，就不会有以色列，就不会有中东，他们也绝对会向我们开火。好的，我们拭目以待。但是我们昨天狠狠地打击了他们，今天我们还会再次狠狠地打击他们，以防你们错过了，因为你们没有打开电视。还有我们会看看协议会怎么样。我们真的非常接近达成协议了，但是他们一直在拖延我们，他们一直把我们当傻瓜耍。因为你们知道吗？他们和一些非常愚蠢的总统打过交道，我不得不这么说，我很不好意思说出来。一些非常愚蠢的人曾坐在这里。是的，总统先生，您提到了缅因州的参议院竞选，您是否全力支持苏珊·柯林斯？她在参议院连任中是否得到了您的全力支持和认可？是的，因为她是一个理智的女人，她根本不是我最好的朋友，这些人才是，我跟她相处的不错，但她是一个理智的人，而且她多年来从未错过任何一次投票。我的意思是，她投过大约1万次票，她投过1万次票，她从未错过任何一次投票。不幸的是，因为她有时会投票反对我。你们看，她是一个理智的女人，也是一个受人尊敬的人。也许她的意识形态和我有点不同，但她的民主党对手是个恶棍，他是一个说假话的人，一个恶棍，他是一个骗子。我靠，识破骗子赚了很多钱，他是一个真正的骗子，他很坏，他是一个坏人。是的，总统先生，您是否会再次攻击，或者您是否正在考虑攻击伊朗的发电厂和桥梁，就像您之前威胁过的那样？我不会对你那样说，但我能做到。听着，我们拥有最强大的，我是在这些人批准的情况下建立的军队，他们批准的数字是任何人都想不到的，但我们做到了。我们通过拜登给了乌克兰很多东西，他给了很多钱，非常多，但我们状态很好，我们有很多储存能力，但他给了很多。
如果你看看发生的一切，我上次离开的时候，我们的武器储备是充足的，他把它给了乌克兰，现在我把它卖给欧盟，而欧盟大部分又把它给了乌克兰。但是我们拥有世界上最强大的军队，有时你必须使用它。我们必须记住，当人们听到这个的时候，伊朗根本不能拥有核武器，他们也不会拥有，他们已经同意了，他们所要做的就是开始签署一份文件。这已经完全谈判好了，我们已经完全谈判好了，但他们还在拖延。我说好吧，我们再给他们几天时间。他们拖延是因为这是一份有意义的文件，他们知道当他们签署那份文件时，那是有意义的。奥巴马的协议 JCPOA 是我见过最糟糕、最愚蠢的文件之一。是的，请继续。谢谢您，总统先生。您什么时候会见科技公司高管，讨论政府入股人工智能公司的事宜？这种合作关系会是什么样子？人工智能吗？是的。我可以这么说，我们正在和他们开会，这是一个了不起的行业，它比任何人见过的任何行业都要大。我们在很多方面都领先中国，而且你知道的，谁能主导这个行业，谁就将在很大程度上主导世界。它的规模就是这么大。我很快就会和排行前12或前15的高管开会。我们正在讨论如何回馈大众。如果我们那样做，我们国家的人民，也就是大众，就会变得非常富有，因为我们谈论的可是那种规模的财富。而且我认为他们会那样做，我认为这会非常受欢迎。总统先生，我有2个问题。首先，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一直在威胁以色列，您认为以色列和土耳其之间有发生冲突的可能吗？您会向土耳其出售 F-35战机吗？你知道的，他是我很好的一个朋友，我们合作的非常愉快，我非常喜欢他。我不应该这么说，因为媒体会说，他喜欢埃尔多安，他是一个非常棒的领导人，一个非常强大的人。我完全没有听说过那件事。如果我听说了，我会给他打电话，而且我想我会确保一切都好。我不认为那会发生在土耳其身上，只要我还是总统就不会发生，因为他尊重我，我也尊重他。但除此之外，我们之间有很好的友谊，所以你知道的，我们拭目以待吧。我的第2个问题是，除了中东的和平之外，您有什么生日愿望呢？我的生日愿望吗？我会把愿望再放大一点，是世界的和平，好吗？世界和平，中东和平，是的，是全世界的和平。总统先生，在新泽西州的第12选区有一位民主党的国会提名人，他的名字是亚当·霍莫利，他与恐怖分子盲眼谢赫有联系。我想知道您对此有什么看法？我觉得这很糟糕，很糟糕，我已经看到了。我的意思是，他当时你知道，现在他试图说，是啊，我好像认识他，但他不仅仅是认识他，他们是很好的朋友。你去看看，你回去看看那段时间发生了什么。他是他的庭审证人，他是一个对他有利的证人，他说了最吹捧的话。那个人炸毁了世贸中心，他承认是他炸毁了世贸中心。我觉得这是另一个问题。如果你去看看的话，我实际上觉得缅因州的那个更糟糕，因为他就是个彻头彻尾的猪，他就像一头猪。我在媒体上看过他几次，他就像一头猪，他让我想起了这个。你知道，我给别人起名字都很贴切，我不想给他安上这个名字，尽管我觉得猪会对此非常不满。请继续。总统先生，7月1日很快就要到了，您对续签美墨加协定有多大的信心？您目前对加拿大还有什么期望？我没打算续签它。你知道，这个协议是我达成的。我达成这个协议的主要原因，是因为北美自由贸易协定是我见过最糟糕的贸易协定。我让它变得更好了，但我有权终止它。而且你知道，对于北美自由贸易协定，我们没有终止权。我不得不让这些参议员批准那个协议，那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，对国会议员来说也是。北美自由贸易协定没有终止条款，所以我的意思是我以前从未说过这些，但我会告诉你们我当时的想法。北美自由贸易协定对我们国家来说是一场灾难，是迄今为止最糟糕的贸易协定。你知道里面有错别字好吗？他们本应该纠正这些错别字，但在签署时他们从未纠正过。他们知道有错别字，而且有相应的处理流程。你提出你的主张，然后你知道你就可以把它改掉。他们在百分比上都有错别字，或者也许是有人写了，而且持续了好几年，所有的条款都对我们不利，所以可能不是错别字。
他们从未北美自由贸易协定是我们有过的最糟糕的贸易协定。美墨加协定做了一件我喜欢的事情，6年之后它就会到期续签。我不知道我是否会续签它，因为说实话，美国做得好得多，好吗？我们不需要加拿大拥有的任何东西，我们不需要墨西哥拥有的任何东西，但他们需要我们拥有的一切，而且他们必须更好地对待我们。你知道，对于墨西哥和加拿大，我们有贸易逆差，我们应该对他们有贸易顺差。我们不需要他们的汽车，我们不需要他们的木材，我们不需要他们的能源，我们不需要他们拥有的任何东西。所以我得到的主要东西，它比北美自由贸易协定好得多，好得多得多。它算是一个不错的协议，但它是一个很棒的协议。原因只有一个，它赋予了我们终止权。谁能想到呢？他们只是不想在我上次担任总统的4年任期内给我这个权利。所以现在他们搞成这样，就是为了让我当不成总统，因为他们操纵了第2次选举。这你们大概都听说了，也都知道。你们大多数人都知道，2020年大选舞弊的事儿发生了，现在它已经被证实了，而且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它会得到更多的证实。我们掌握了一些你们不会相信的事情。当我们公布全部文件的时候，你们不会相信第2次，也就是2020年的选举有多么的腐败。但谁会想到他会在我的第2个任期内到期呢？我的意思是，这真是有意思，非常感谢。所以，我们能够做到这一点非常重要。所以我们正在和他们谈，我们会看看，我们是否会采取一些行动。在我们接来之前，您发布了一条关于贝尔霍尔特的消息，说他将提前上任，并说他将精简国家情报总监办公室，能谈谈吗？是的，很多人一直都希望能够缩减它的规模，甚至很多人根本就不想要它。很多人都觉得它是一个重复的机构。是的，很多人都觉得它是一个重复的机构。它在房利美做得非常出色，而且你知道的，就拿房地美和房利美来说吧，自从我上任以来，他们的价值已经增长了很多。你知道的，我当时有权出售他们。在我第1个任期的时候，有一个团体来找我，想要收购他们。他们当时给我的报价正好是他们今天价值的10%。我不想那么做，因为我不想在他们1年后以数千亿美元更高的价格转手时，让我自己看起来像个傻瓜。所以我保留了他们。我一上任就把他安排负责，他做得非常出色。他们可能价值1万亿美元呢，伙计。不过那是一个不同的投资组合。我知道，确实是这样，但是你知道，聪明人就是聪明人。我总是说我宁愿要聪明才智，而不是经验。不过经验也很好。我想说的是，他会在那里待一小段时间，同时我们会挑选其他人。我们正在面试5位不同的人，他们都非常优秀，各不相同。我们会安排一个人在那里，但是人们希望他能精简。参议员和国会议员，我想每个人都希望他能精简。而且很多人，我想我不会替托德说话，我也不确定托德是怎么想的。顺便说一句，他很棒。我希望你们能让他轻松一点，因为他很忙，他不需要那些愚蠢的人。说你为什么在某个大学没有拿到更高的分数？因为他受过高等教育，他是一名优秀的学生，他所做的一切都很出色。你们还说他怎么只得了 B 加？你看，他们会因为他得了 B 加而不是 A 而攻击他，但另一个人可以是暴徒，却照样让他上位。他没问题，他很好。关于他有一点特别好，每次他们提出什么质疑，他都比我们见过的任何人表现得更难对付。我希望共和党人能把他当作你们的棋手。当他们说，哎呀，埃里克，我们不喜欢你今天的穿着，这让人无法接受，对吧？那你就要直接指向他们正想塞进来的那个混蛋进行攻击。所以基本上就是这么回事儿。他会干得不错，但只会在那个位置上待很短一段时间。很快就会被替换，由一个会长期担任这个职位的人接替，明白吗？总统先生，民主党人说他们会阻挠。我不在乎他们说什么，他们不是民主党人，他们是笨蛋。你们需要他们的选票吗？那我们得做点什么，我们不能让他们敲诈我们。我今天告诉大家了，我们不能让他们得逞。他们已经做过很多次了，我说我们不能。我们今天签署的这个东西很棒，但是他们试图敲诈我们。没错，最终他们正在失去巨大的支持，因为他们利用法律和秩序来敲诈，而且他们无法在法律和秩序这个问题上获胜。人们想要法律和秩序，他们不想要犯罪，而这基本上就是他们当时在做的事。最终他们承受不住压力了，但是我们不能让他们敲诈我们。总统先生，世界杯明天就开始了，就是那个足球世界杯。
这是他们举办过最成功的一届世界杯，他们从来没有卖过那么多票，也从来没有卖得那么快，这太令人惊讶了。因为你不会想到足球，我们用的是足球这个词，对吧？但你不会想到这个国家会举办足球赛，这是最成功的一次。我今天早上和约翰尼聊了聊，他很棒，他是老板。他说，以前从未有过如此盛况。但是因为这个成功，有些人担心以后从外面来美国签证会越来越难办，您能让他们放心吗？我们正在非常紧急处理，确保合适的人能够进入我们国家。很好。我会的。您是否担心今天早上公布的最新通胀数据，这对共和党来说会是一个阻力吗？这些数字很棒，你们知道我真正喜欢的是什么吗？我喜欢通货膨胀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这场战争一结束，你们知道的。我现在可以说了，有些事情你们之前不知道。你们知道我们一直在弄走数百万桶石油吗？没人知道。你们知道谁不知道吗？伊朗，他们直到现在才知道。前几天晚上，我们摧毁了22艘船，他们在深夜里没有开灯，因为他们没有雷达，我们把他们彻底摧毁了。我们摧毁了，这就是为什么石油现在是每桶85美元。我的意思是，你们看看，还记得我做这件事儿的时候吗？我说看，唯一不好的地方就是我们当时已经达到了有史以来最好的经济状况。我对我的团队说，斯科特、霍华德、皮特他们都在，托德也在房间里。我说我们现在必须做一件事儿。当时我们刚刚创下了历史上最高的股市，历史上最高的 401k 养老金账户，一切都进展顺利。我说我真不想对你们这样做，但伊朗很快就会拥有核武器，我们必须去攻击。所以我们用 B-2 轰炸机攻击了他们，这需要很大的勇气。那次行动非常成功，我们把它彻底摧毁了。伊朗很难再获得核材料了。但现在我们必须采取第二步行动。我说你们知道的，不好的地方是，根据专家的预测，股市会大幅下跌，比如25%，但这是值得的。对我来说，不让他们拥有核武器是值得的。另一件事是，石油会涨到每桶250美元，现在是85美元，这相当惊人。关键在这里，我们今天又创下了股市新高。在我上任的短时间内，74天我们就创下了股市历史新高，没人能相信。道琼斯指数、标准普尔指数，他们说标准普尔指数会在4年，也许5年内达到7000点。他们说在我任期内永远达不到，那太多了。我在我上任的第1年就达到了。我在道琼斯指数上5万点是一个不可能的数字，他们说要5、6年才能达到。我在我上任的第1年就达到了。现在我把所有人都叫到房间里说，恭喜你们，但现在我要让它稍微下降一点，因为我们不能让伊朗拥有核武器。他们都同意我的看法。托德，你记得的，他们所有人都同意了。我们对伊朗进行了一次小小的行动。顺便说一句，我们首先在委内瑞拉停了一下，我们为那场战争付出了很多，也得到了很多倍的回报。我们和委内瑞拉人民的关系非常好，我们相处得很好。那是一次巨大的成功，那是一场1天的战争。确切地说，那是一场48分钟的猛烈攻击，然后就结束了。委内瑞拉现在发展得很好，和人民的关系也很好。信不信由你，它已经变成了一个幸福的国家。我的意思是，它已经变成了一个幸福的国家。我们正在从委内瑞拉弄出数百万桶石油，然后我们去了伊朗。基本上我们也做了同样的事情，虽然看起来没那么漂亮，但他们的海军没了，159艘船沉入了海底，他们的空军也没了，他们所有的飞机都被炸毁了，他们大部分的无人机都没了，他们大部分的无人机制造能力也没了，他们大部分的导弹也没了，他们的所有领导层都没了，所以他们换了人，所有那些领导层都没了，所以他们换了人。这就是我们现在打交道的人，我想他们会想达成协议的，但我们会拭目以待。通胀会在11月前下降吗？当战争结束的时候吗？是的，它会下降的。我知道你们不能，它会像石头一样猛跌。是的，再次强调，我们正在弄出数百万桶石油，这是我今天第一次宣布，但我们一直在弄出数百万桶石油，数百万桶。每天晚上我们都在弄出石油，但现在我要告诉你们，因为他们刚刚才发现，
所以既然他们发现了，我就可以告诉你们了。这对我来说非常难，我非常想说，但我不想破坏它，所以非常难。但是，数百万桶石油已经弄出来了，这就是为什么现在是每桶85、90美元，而不是250美元。但是呢，我们拥有世界上最强大的军队，世界上最强悍的军队，就是各方面都最棒的。没有任何一支军队能跟我们相提并论，根本就不是一个数量级。我是在我的第一个任期内重建了它，我现在正在使用它。当这场冲突结束的时候，托德说，请把它叫做冲突，对吧？而不是战争这个词。他不喜欢战争这个词。不过呢，它也算是一种冲突，这是一次军事行动。当它结束的时候，你们会看到油价跌回到以前的水平，我们的汽油。就在它开始之前，我还在爱荷华州，我们经过的加油站，1加仑汽油只要1美元85美分，我们很快就会回到那个水平的。谢谢大家。